心大查某囝根本就无病，这病理哦是假的。你只要是讲我知影，我提供啥？反正这所有代志拢是咧比鬼。我是替你制造机会，互心动会当搁较进一步，搁较热烈。荣耀史娟做生日礼物，代表甲新合作会关系确定，代表你无完全记住我的意思。但呢，我甘愿伊甲这当作是你的答案。所以今晚我爱你配合我演，爱说服心动的，甲邀请的股份买落。我正前伫咧病院的老同事甲我讲，恁查某囝无破病，伊是要李荣光下药也袂分去。伊是安怎要安尼做？伊的目的就是要骗你的钱啊！心动的，我看我来找阮爸伫警察局遐老同事，看卖有啥物办法。要你莫有袂足注意啦。即马上好的办法，就是直接甲李荣光谈判。咱们拢说会当拍客哦。要价是你开的，啊，毋过计是我来决定。啊，若无就免讲。你继续拖咧无要紧，那你到时毋知影是你的查某囝的无命，还是你的心无命？我无可能遮尔简单的相信，啊，毋过我甲你看下去，就你伫这内底变。明仔是你的生日，世界集团的领导处长，大家拢来要甲你恭喜。那个，你今仔日这场生日 party 办了，众星云集，一定好好感谢这个人。对啊，你爱感谢的是你上水的人 Elsa。